高雄要举办罢免了，那么民进党现在似乎是已经抛下了心中所有的忌讳。吴怡农他是民进党智库的副执行长，亲自南下来参加了罢韩团体的追念228游行，结果啊，这让沈富雄忍不住开骂了。他说：“这关吴怡农什么事啊？罢韩这件事情，非高雄市民的其他民进党员的介入，大家要拿捏妥当一点。”那么交通大学的学生会用了他们的前雇车子，请高雄籍的学生回高雄去孝顺妈妈。那交通大学屏东的学生就不应该要孝顺妈妈吗？要做这样的坏事啊？罢韩是中性的哦，但是如果做的不当，就变成是坏事了。不要假借妈妈的名字，不要说母亲的名字是台湾，我爱我的老母，每一项都是老母。那么连这一次罢韩也把老母拿出来的话，就太过分了吧？好，您看到的这个是沈富雄的说法，我们想请教一下蔡委员。所以现在看起来好像这个还蛮赤裸裸的在动员当中了，好像民党这回似乎是不打算继续躲在公民团体的幕后了吗？不是赤裸裸了，是光明正大。因为罢韩基本上是民进党的一个基本策略，就是先用公民团体啊去做暖身，但最后要下刀子追杀韩国瑜的时候，还是要民进党出面才有办法把这个投票率拉开。如果谈到罢免，那我大概是少数有资格就谈这种问题的人。我在2012年当选连任的当天晚上，我就宣布2016年不连任，但是因为我反对太阳花运动。我反对停建核四，我的立场从来没有改过。然后，再加上2014年的选举，所以黄国昌啦、柯文哲啦、蔡英文啦、赖清德啦，全部站出来呼吁要罢免我，各大电视台每天晚上都要罢免我，我那时候挺风光的哈。好了，就罢免我的，我就不理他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这样不可能成功嘛，不是我吹牛了，我后面有一个我们同选区的哦，不是我吹牛，我在我的选区经营还可以了哦，经营连那个罢韩的人，那个罢免罢菜的人呢，跑到民进党里长去摆摊，就被民进党里长给赶走了哦。那这个为什么？因为我讲了一句话嘛，你是外来人，你跑来我内南港管我什么事情啊？这一句话大家都听得懂嘛。所以这些人呢，黄国昌自己就绕跑了，黄国昌后来还气呼呼的，应该要把罢免门槛压到这个20%，就后来他被罢免的时候，投票率28%，罢免我的风和日丽啊，罢免他的时候狂风暴雨，还28%，结果他没有辞职啊。我说我每次碰到他，我都骂他赖皮嘛。那现在问对了，韩国瑜呢？最后关头，他们发现疫情种种原因，还有高雄下雨淹水啊，好像有点的罢韩的风潮有点退潮了。民进党怎么可以容许这种退潮呢？当然是无所不用其极的，中央下这个所谓追击令，下追杀令，在最后7天里面自己亲自动刀子，这个就是民进党的基本策略嘛。所以也不用去怪说民进党，民进党的个性本质特质本来就是赢叫要中赢，对不吼？怕输的爱好一台，这是正常的事情嘛。还有另外一个话题，大家很关心，就是说现在有很多的外国正在解封当中。我们不是说台湾是防疫的优等生吗？为什么都没有列入台湾呢？那么就有人说，恐怕是筛检的方法没有获得国际的认同吗？好，这个是民进党时代的前疾管局局长苏益仁哦，他说呢，其实啊，我们呢现在的检验确诊的个案、接触者等等高风险者，我们只检验这种人，因此呢，让外国难以掌握台湾社区当中无症状感染者的比率，所以是没有办法放心的。好，科学就是没做的，不能够下结论，因此建议政府在台湾啊，北中南呢都要呢有这个执行2000例的采检，透过数据才能让国际相信台湾是真的安全的。好，沈富雄也说啊，这个为今之计啊，只有用具有公信力的抗体来筛检的方法，至少筛检个50000人，不然的话筛检这么少，真的是各国都不会相信台湾的功力。努力也努力过了，光环也已经戴足了，甜头也尝够了，神坛也做得够久了，赶快做好解封的步数吧。这个是啊，沈富雄啊要这个给陈时中的一个建议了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继续讨论。